来看到吉安乡公所推动客语通行语，连续三年获得客委会评核为绩优单位。而为了鼓励更多乡亲来学说客语，吉安乡公所第四年开办客语认证辅导课程，乡长游淑珍更是以学姐的身份到场为学员们加油打气，也预祝大家都能顺利通过客语认证考试。吉安乡公所推动客语通行语成效非常好，除了获得客委会评核为绩优单位，更是花莲县唯一荣获乡镇市公所组全国嘉等的单位，每年都获颁50万元奖励金。吉安乡公所也第四年举办了辅导课程，希望可以陪伴吉安乡亲顺利通过客语认证考试。全国客语初级认证班9月要开跑了，所以吉安乡公所全力的支持以外，更要来募集所有的乡亲以及公务人员一起来参与客语认证。我们相信族群融合多元的服务社会，我们希望有更多的语言在乡镇里面推展。这次特别开了认证班，欢迎我们所有的乡亲一起来共学，也希望带来在公务人员服务的生涯里面有更多的学习，有更贴近乡亲多语言的一个服务工作。我们也祝福所有的考生能够顺利的来应考。如果你们还没有报名，没有关系，持续的跟吉安乡公所来做联系，未来我们可以有更多的延展推展，以及我们加强班的这样的一个推行，欢迎大家一起加油。今年度的辅导班特别针对公务人员来加强练习，游淑珍希望同仁们可以用更流利的客语服务乡亲。目前已经开课了，客家所表示有兴趣的民众还是可以向公所来洽询，后续会有更多客语相关课程可以让大家来报名。有奖还打腿红客家话，东省西红。谢吕慧前乡报道。